家好，我是秦爱丽医师，很高兴跟您相遇在这里。100个特效穴，每天只需5分钟，掌握延寿10年的秘诀。其实我们身上很多的穴位，它都是灵丹妙药，不会用很可惜。如何用呢？就跟着爱丽医师一起学习100个灵丹妙药的用法，掌握延寿10年的秘诀。今天我们要学习的穴位是鱼际穴，肺热咳喘特效穴，咽痛湿阴显神效。中医认为，有形之痰循鱼际，无形之痰密丰隆。那么鱼际穴呢，它是我们手太阴肺经的行穴。行穴主治热病，因此它能够清泻肺火、清宣肺气、平喘止咳，是治疗痰热咳喘的一个首选穴。那么在日常生活中，我们还可能遇到一种情况，就是感冒后出现咽喉痛，或者是声音嘶哑，甚至发不出声音来。这时千万别忘记找鱼际穴来帮你，因为咽喉是我们肺的门户。鱼际穴它可以清肺泻热、利咽止痛，对咽喉痛、湿音效果也不错哦。好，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鱼际穴在哪里呢？请出模特来。鱼际穴呢，它是在我们手的外侧，第一掌骨，这是我们的第一掌骨，桡侧靠近大拇指这一端。中点赤白肉际处，赤白肉际黑白交接的地方，这个穴位呢刚好是贴着我们的骨紧紧贴的这个骨。那找到鱼际穴之后怎么办呢？掐揉鱼际穴。当你有肺热咳喘或咽痛，或者是声音嘶哑等呼吸系统问题时，掐揉鱼际穴呢，它是很刺痛的。所以我们掐的时候要用适中的力度，慢慢的从痛揉到不痛，直到症状缓解或者是改善。那么当然最好的效果呢，我们是配合上刮痧。那刮哪里呢？刮我们的肺经。我来给大家呢演示一下用我们的刮痧油呢涂抹在我们的肺经涂抹在我们的肺经这个时候呢，我们沿着肺经这样的给它刮下来。那尤其是到了鱼际穴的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特别给它加强特别加强呢，我们这样的给它刮出去。那刮完肺经之后，如果你的症状比较严重的呢，我们也可以呢在颈前呢给它刮痧。刮痧的时候呢，同样我们给它擦上刮痧油。这个时候呢，刮痧时一定要避开这个喉结。那只要你肺部有呼吸系统的问题，我们轻轻刮痧呢，它就可以出痧。那除了刮这两侧之外，我们呢也要刮一下这个天突穴这个窝，还有呢两侧的缺盆，给它清一下热气。那我们有些同学呢，可能说了，老师，我有现代机器人。那如果有现代机器人的，要怎么去用呢？那我们就用现代机器人的这个蘑菇头呢，来点这个鱼际穴点这个鱼际穴。因为这个现代机器人呢，它有中频脉冲波，它有针灸的效果，但是没有针灸的痛感，它的经络感传呢特别强。来，我给大家看一下，你看我的5个手指呢，是不是都在震动？包括我的手臂也在震动点着鱼际穴。那除此之外呢，我还可以用它呢推我们的经络推经络，包括我们的颈前都可以，省时省力，效果好那也可以呢点我们的天突穴。好，那今天的课程呢，我就分享到这儿，你学会了吗？感谢你的陪伴。分享健康，传递爱心，期待你的传播，帮到更多的人。我是爱丽医师，我们下次再见。